试跟考证。那今年我们其实在做一些酝酿啊，就是怎么样把这个资源能够再凝聚、再扩大所以等一下我就带下去，就介绍那个考证这个业务那我想我就直接切入了那我想后面我们大家再交流一下，跟协会的会员也好或者说跟我们教育部这个产业学怎么样做接轨那我把这个资料给大家参考一下。这个还是一个草案的概念那考证我们已经到第10届了嘛第10届都是做初级考证那坦白讲，就说我们跟中华工商协会啦还有那个特波我们在推考证，推了这10届，其实都在做功德做公益因为这个真的是没有利润，甚至于说还要再贴钱还要贴钱你想想看吧，你说一年2000个人，2000多人考证那一个收1600收1400大概就300多，但是我们还要贴给那个协会这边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人力行政费用，光3个人在处理这个事情，所以其实就是在做一些功德啦不过就因为大家的支持所以我们在今年初就开始规划，就是中高阶的考证那中高阶考证其实它就是会跟创业跟就业做结合创业跟就业做结合那因为我们现在参与过考证初级考证的，大概老师这边大概有300-400位那我们今年先试推中级考证，所以办了大概有6场的教师的初中级的考证研习，所以拿到中级考证或参加中级考证的老师，现在大概有将近快150位左右150位左右。那中级考证，其实我们当初在谈的一个概念是帮企业在找人才，所以我们来办中级考证也就是说，中级考证它就像那个产业学院的概念，是跟就业市场是接轨的所以初级考证那是为了 license 为了对学校交代，或者说可能有的家长有这些要求，所以他来考个资格，表示我也念书但中级考证我们锁定就是他是可以就业，最起码他可以去做工读生就是我们讲说这个产业的 PT 人员就是 part-time 人员也就是说他参加这个考证，我们就立即就跟就业市场这边接轨那跟就业市场接轨的话那它的一个界面就是我们希望考证的内容里面包括实习2天的实习，那这2天的实习对企业来讲就是 interview 就是非常深度的 interview。那对这个考证的学员来讲，他就是去观察他适不适合进入这个行业或这个公司有两天的一个实习所以为什么说我们一直在做一些规划准备，因为我们企业那一端还在做沟通也就是企业那一端，他要跟我们这个考证要结合的话，他要做一些commitment第一个，你来实习，我要有人带你要人带你；第二个，我可以提供实习的场所也就是他的店或者总部那第三个，实习 OK 的话，我就要害你了因为我有需求才害你所以是这样的一个精神那所以在整个中级的考证，它包括我们这边提到1、2、3、4、5、6第一个要上课初级考证是不用上课，但中级要上课要学习那我们现在对老师这边也都是有规划16小时的一个课程。那
或者说就像刚刚阮贤这边做的那个网站，就是说他可以在线上这个学习啊。那为什么要做这个规划？因为实体上课16小时，其实在执行上有难度有难度。也就是说，你如果到处都在报名考证，我没有办法说到处都派老师去上，这是一个难度。第二个难度是，可能每一个学校或是每一个一个单位，他可能只扣到5个10个要考中学考证，那就开班来讲，它是不符规模经济效益所以我们就在思考，就是说我除了实体上课，我是不是能够也可以线上这边来上课，也就是 e-learning 或者说结合 simulation 那这个也是一个门槛我们跟李老师跟特波一直在研究这个线上这一块学习的那个 model 所以也许我们也可以跟软协那个平台来做结合所以对协会来讲其实很多老师学生也在 complain 说我们的初级认证好像很认真所以他的通过率不是那么高有些在考证在发证是很随便发的，你只要缴钱我就发那我们又要去系统平台要去报名，还去玩 game 然后那个书又这么厚题库这么多1000题，有的人说题库只有200题，然后1000题还去读1000题所以但是协会这边他希望说他要把关所以中级认证他也不会说随便就收。所以他还是希望坚持要上课，要有一个完整的一个流通经营管理的概念所以上完课之后就是有一个笔试那这个笔试就不是选择填空了就是申论题就申论题。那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我们要帮那个用人单位把关，我们要做面谈要做面谈，要做性向测验所以。然后他上完课还要再讲一个研习报告找一个主题来做研习报告所以这几个打包之后，我们就给企业说我现在要松软这边来实习的这个人，他的背景是这样子因为他通过初级认证，他有基本资料，报名有基本资料，然后他的这个学习的成绩，他的性向他的面谈的一个状况我们都要做一个summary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很严谨的面谈就是企业在应征人，甚至于说我们可能比他严谨这样的一个机制，然后完了之后还有16小时的实习所以各位看，就是说这个中级考证，它其实不是只在考试而已，它其实是一个完整的一个用人的一个带真的一个机制那我想跟大家要分享或者跟大家请教的因为我们一直在想说这怎么操作这样的一个模式怎么操作？就业端企业这边我们已经接触了大概20-30家企业之前合作的大概也破了10几家但是因为现在有深度合作，所以它必须要窗口出来。但是在这个招生这一端就是说考证学院招生这一端怎么去操作这个是我一直也在思考的问题所以我们才上次提到一个育成中心的概念就是在学校这边是不是我后面这边就有提到我想我就给他summary讲，我就不按照这个讲就是说要去操作这个中阶考证，我们希望说能够有真正有时间也好，或者说有这样的一个企图心想要把它当作是一个工作或一个事业因为它里面牵涉到业务的推广，牵涉到一些管理，牵涉到一些开班上课这些事情所以不是说像我们现在在做初级认证老师帮忙去宣传一下，跟教室同学讲一下，然后派一个助理就搞定了我们现在初级考证是这样子，老师去讲一下说要请同学在这边来报名参加考证有意思的人就跟助理这边报名然后他就把报名表给我们，那我们就去考证单纯但是中级考证的话，它需要有
一个类似于说像一个公司或是一个专案小组在执行这个事情，那这个才能够走下去。也就是说，我们之前一直讲一个概念说，我们希望每年帮业界能够培养500到1000个店长人才，500到1000个店长人才，帮他找到然后送到企业去。那这500到1000个人才，那假设我们有10个学校，或者说有10个老师愿意来支持这个事情的话，那他可能在一个县市或一个学校，他一年要帮我们找50到100个同学来参加这个考证，而且要鼓励他来参加这个考证，那这个是需要有机制的，也就是说，他不是只是在做一个考证而已，他其实是在帮企业找人才，帮企业找人才。那透过我们这个机制来操作，那什么事情会让他有诱因，或者说有那个动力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就想到说，那是不是我们把考证中级、初级，甚至于后面高级，我们就做授权给每一个 local 的县市的找一个学校来执行这个事情。那这样子的话，在做这个事情，它就有所谓的收入的分配跟收入的分享，收入分配跟收入分享，就是说，我们提拨，比如说10%到30%，那当做老师或者说产学合作的系所，它有这个业务收入来源，有业务收入来源，那做这个事情就有意义了，那因为他要做这个事情，那会更激发老师愿意也出面来担任老师，那又多了另外一个收入就是高阶考证的收入跟高阶考证的这方面后续跟整个市场面的辅导也好对产业的上课来做个结合所以中阶考证，我认为说必须要有学校的条咖或者说有一个登记在学校育成中心的老师或者说一群老师共同来做这件事情才推得动，所以这个是我们在做中阶考证跟后面会提到那个育成中心必须要做结合的一个思考那考证中阶考证的费用，我们现在是设定了设定的是我们把它切成2块就是7200在考证这部分是3600，在做就业这部分的服务是3600，也就是说你考证了你可能暂时不会去参加就业实习那一块，那你只要付一半如果说你要去参加就业实习，我们就会进入到16小时的实习然后做后续的媒合，不是只有到一家企业，可能一家企业不适合，第2家、第3家、第4家持续推荐但是我目前先抓3家就一次推荐媒合3家所以这个是中级考证的概念。那我们之前办的初中级的考证，其实是给老师体会一下这个大致上的一个内容，但是并没有去操作实习就业这一块。好，那另外就是高级考证，就是经营师这一块。那高级考证我们其实主要就是针对老师在做诉求我想我们在几次的研讨会跟座谈会也是提到，其实老师现在都希望能够找到一个转型的一个舞台啦因为现在少子化学校这边要求越来越多，要招生要做一些其他的辅导所以高级考证其实是提供给老师这边，是不是利用这个平台到企业去担任顾问讲师担任顾问或讲师或者说到企业去担任那个专案管理 staff 高级 staff 这样的一个平台那所以在高级考证这边基本上它也是通过中级考证，然后最好我们希望说它也能够参与我们积极的在育成中心这一块的
的一个配合啊。那高级考证的内容啊，主要是跟协会的那个 LMS 那套餐来做结合。那 LMS 这套，我想你们大概也都有接触过李老师哈。那李老师现在在协会这边每个月他有开2天的课，都是礼拜天啊。那我也跟他讨论，就说是不是我们能够再多开1天啊，一个月抓1个礼拜天啊。那前几天我也跟他沟通，就是说 LMS 这套，它可以把它规划成3块大的模组啊。第一块模组是针对培养怎么去当老师，第2块模组是培养怎么去当顾问啊，第3块模组是怎么去做系统化的诊断啊。因为他们目前也在开发一套就是诊断的工具啊。所以分这3个模组。那一个模组的话是24小时啊，24小时也就是大概3天啊，1天8小时，3天的课程。那另外就是在高级考证的话啊，它在这个考证的认证的这个过程里面啊，只要说你上满一个模组24小时，就可以有那个资格出来接案子啊。也就是说，协会或者说我们泛亚通跟特博这边，我们有一些顾问辅导的案子，或者说我们在开一些中阶的那个考证班，需要派很多老师去上课，你就担任老师或者顾问。那担任老师跟顾问这个过程里面，都是有所谓的钟点费啊。也就是说，参加高级的考证是一边在做认证的学习，一边已经在参与啊，有一些业务的行为，或者说顾问辅导师的行为啊。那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但是同样的高阶的那个上课也是面临到说你上课据点的问题啊。因为我们之前有几个学校都提到，像高院啊，像那个昆山，他都说，你可不可以派老师到我这边来上高阶的课啊？我来找人啊，比如说我找个15个、20个那个老师啊，那你不要让我们都上去台北那边上啊，你来我这边上啊。那个就像我们现在讲的特约教师啊，所以高阶跟中阶都存在这个问题啊。就是说，你如果说要开班集中在台北开啊，那对很多老师也好、学生来讲是很麻烦的事情啊。因为很多尤其是中南部，那个需求面更大的是中南部哦。他为了要上这个课，他从高雄上来坐一趟高铁，好几百块要花时间啊。所以他都希望说我们去学校上，但是去学校上牵扯到规模经济的问题啊。你如果说没有到15、20个人，没办法开班所以大家就会晾在那边所以他就不能说是自然的行为的操作不能说你有兴趣来报名，他必须要在学校里面有一个主动行销或者说去 push 的机制，让他能够开成班。那一旦能够开成班的话，那我们在高阶这边，原来协会这边的可以去上课的讲师，大概有5、6位讲师如果说我们陆续进来要拿这个高阶认证的老师，又能够参与去上课，那我们这个铺就火起来了就火起来了所以主要是这样的一个精神那当然就是说高阶认证，它其实除了说等于说是李老师这边的弟子因为他也算是我们国内的流通大师，他亲自来授课教学，同时把他的顾问经验能够传承给高阶班的老师。那另外就是有这么多的老师来参与，那协会这边那在泛亚通这边，我们就可以放手去接很多的培训案跟顾问案，那也能够放手去推中阶班因为 always 是存在一个那个老师供给面的那个辅导资源所以高级班其实在培养一个辅导资源的供给面这方面的力量那另外就是在高级班这边就是一个月一次1个月1次。那如果说要去上课或者去辅导，那是另外个案安排那整个的费用整个费用当初我们定是
这个最后面这边考证育成费用是72000那但是可以分段分段，就是每一个模组是24000那你上了一个模组，就可以开始去做顾问或者去对外面做上课。那在外面上课，在认证就是还没有取得这个那个高级认证之前，每个小时的钟点费是1200那通过考证之后就是1600就是我们现在的一个资费的标准那当然就是你年资累积你比如说像李老师，他现在出去上课可能都要4、5千块了那个跟你的那个累积的经验跟辅导的经验有关系那这个是我们现在在设计的就是初级是针对学生，中级是针对就业，高级是针对老师全套的一个机制那这些机制，我们希望透过各位往下看那个下一页，就说这个认证跟人才的育成中心的这个架构那我也大概去试算就是说我们如果说学校这边成立一个企业在育成中心成立这样的一个企业其实，在育成中心成立这个企业，它不一定是登记里面有这个公司啦所以其实真正要准备的那个资金不多所以我也讲说，我们都在推广这个连锁加盟那事实上很多公职人员退下来的或者老师退下来，他想去开个店想去开个店，至少他准备100-200万的创业基金但是如果说我们老师要做这样的一个知识型的创业大概10万块以内就可以搞定了就是你要去登记一家企业放在学校那这时候我们协会跟我们执行单位就可以授权把考证授权给这个育成中心的企业来执行。那它可以有几个业务有几个业务可以来做推广一个当然就是帮忙推广考证那第二个就是目前在特国这边有很多教学系统这些教学系统也可以做推广那第三个主要就是我们有一些委办的专案比如说协会或者说一些企业要委托要去做一些，比如说做一些全省性的市场调研，要去做一些当local 的这些店的一个辅导或者说做一些人才的推荐，它都会形成专案。那这个专案它是全省各县市同步在操作的，所以我们如果说每一个县市都有一个学校的育成中心，它就是自然就成为这整个业务的代办所以概念上就是登记成为我们的授权合作的一个育成中心的学校，它就是这个县市的代表那包括其他学校的一些整合串联包括这个县市的其他的流通连锁产业的产学的合作，都是以这个学校做核心来推广所以我之前也大概模拟去算了一下，就是一个育成中心保守的收入